声律启蒙，作者居万玉。宾对妇，色对通，耶稣对客东。宾步对美丽，七和对顺风。天和和，日用用，背剑对顽强。半溪流水流，千树落花红。野渡雁穿杨柳，红地如戏几何风。女子美香，月下现一弯新月，男儿气壮，胸中土万丈中红。